哇，这里好多的大白蛋呀！这是什么蛋？这是大绿的这边一个螃蟹，看，这明明是绿色的，哪里白色？哦呀，哎，小螃蟹，先把这螃蟹收了。好多的蛋呀！哎呀，这是海鸭蛋吗？这是刚下的。哇塞！喂，收。这什么蛋呢？这是啥蛋？好神奇！这是扯蛋。海边惊现好多鸟蛋。哎呀，碎了一个。哇，这得多少个？有100个呢。轻拿，回家孵化一下。孵化出来价值百万，就是这么几个简单的鸟蛋，孵化出来价值百万。哎呀，好多呀，小半桶了有。信咱们就接着看。那底下有没有？哎呦，没有孵化这个。你看看，哟，这里有螃蟹呀！吃着我，嘿，谁呼唤我的名字？哟，这才是真正的赤甲龙，它们是红色的。大将军，红色铠甲。你好，哎呀，算了，不给你。哎，你进去吧，不给你较劲了。哎，那还没有钳子这个。让它在这里吧，这海水里可能能长出来的。这里还有一个哇，紫色的大将军，赤甲龙，赛进。哇，你看这里，哎呦好，举起钳子，就是一个赤甲龙啊，好凶啊这种。这还有一个大钳子呢。哟，钳子收着。这里还有一个独臂的花盖蟹啊，它的臂在这里。刚卸下来。哟，这里还有一个看，哇，刚才那个钳子是他的呀，也掉了，看来是发生了一场战斗这个。一场卸胳膊的战斗。呦，我天，这还有一个大的，哎好，他不服，你能夹过我？哇！看这儿，这里有一个小赤甲龙，母螃蟹，它想够我，够得着你，看这里又发现一个，哦呦，这个已经窝进去了，窝杀了这个。哎呀，也是，哎呦我天，它那个劲头还挺大。是开，直接放桶里吧，不给它弄不过的，它咕噜没了。哎呦，你看这里啊，两个大货，大石斑一个。哦，这个石斑它活不活？应该还活着。洗它。哇塞，看它这就是钻石缝钻的蹭的，现在还活。收着。完了，大龙虾。哎呦，身上有刺，扎了我一下。大龙虾，哎呀，也还行，也不小。收着。哦呦，看这里一大片，哇塞，又发财了！哎呀，这一大片鲍鱼，这不得狠狠的发个财儿？哎呀，这得有100只得有吧？哎，你瞅都鲜活都是。100只啊，一个得差不多5、6块钱，打这一个5块钱，100只，哎呀，你挣了400块钱呀！5、6板得有4、5板。今晚上有一顿小烧烤，今天晚上又是一顿小烧烤，你瞅瞅吧，全都是吸在一块儿的。哎，
这上哪说理去？哎呀，咱就是能遇着，有什么办法？哎嗨！哎嗨！哎呀，吸的这石头。这捡的鲍鱼回去啊，还得刷一刷，有沙子。这吸了好多沙子里边，要不然这么好吃的鲍鱼浪费了，不刷一刷都是沙子。哎，哦呀，三个，哎呀，鲜嫩鲜嫩的，这些鲍鱼爬到这底下去了都，你看看。你瞅瞅吧，哎呀，这个鲍鱼，它还正在往里爬，它往哪里爬？哎呀，这是个啥？这是个啥玩意儿？哎呀，哎呀，你这发财了，这鲍鱼啊，今天还真发了个财啊！哎呀，这个不得。这玩意儿回去看看，找个懂行的人看看。这个不得好了饭。哎呀，先放这里，先把这些鲍鱼收了。2个铜钱2万，鲍鱼2块。哎呦，你这一天咋的？整的，哎呀还。多少？18000，2、3万啊得啊！今天行，1个月不用干活。这不够你吃1年是不是？这还有一个，我的天！缺碟子不有钱，这不是？缺席子不大够，买一个。还没有，收着吧，回去研究研究，找个懂行的人。它这个水底下有了一条鱼，哇塞！哟。我一直划着紧，枪出来了，直接出来了。哎呦好！耶！跑了。别动了，娘！快跑！哎呀，这刺竖起来了，捂他眼睛。嚯！哎呀，一条这是鲷鱼吧，是吧？哇塞，看这个刺儿，太猛了！收，大鱼又上货了。来，30块。厉害！这些小白爪，2个小木棍儿。哎，2个小八爪上货。再往。哦，又2个嘞！哇塞！哎呀，这2个个头可以。哎呀，用2个小八爪上货。这个大石块。哦呦，大石块！哎，什么？小螺？这叫什么花？铁帽子螺。先把这2个大八爪，这2个好大呀！这2个，看。哇，你看写的这石块，太可以了，这个头，这2个就能炒一大盘。哇塞，收，好大的八爪鱼啊！收。哦呦嚯！哎呦，我的妈！看，那里，哎呦，哇，这2条鱼怎么闪闪发光的了？哇塞！这是什么鱼？哇，好大好沉啊！像大鲅鱼似的。哇塞，跟大鲅鱼似的啊！比大鲅鱼胖。我一看它身上这种发光都蓝光，哇，这好像是那种什么日本人爱吃的那种，小日本人爱吃的。但是日本人那个大呀，好大一个都。啊，对呀，这个是小的。
你看它底下，哦呦，发光，看到吗？能看出来吗？小日本闪闪的。他们都生吃是吗？对，刺身就是那种日本料理里那种三文鱼啊、金枪鱼啊那种，太生是不鲜是金枪鱼？长得和大鱼似的啊，是不是？那收着吧，收着吧，我瞅不瞅？哎，这两条鱼得有10斤呀，这两条鱼。是吧？嗯这么重吗？嗯，试出来了。哎，这里跑出来八爪鱼啊！哎，哇塞，小长腿八爪鱼，啊，这个脑袋个头还行。这底下指定有货。哦呦呵，哎呦，我的妈！我的个乖乖！我的妈！我这多的个乖乖！少一大窝呀，这是。吸的这些石块呀。八爪鱼又泛滥了，八爪鱼，你看看，窝进去了，想跑。哎，一大窝八爪鱼，上货。八爪鱼也能刺身啊，是吧？哎，大蛤蜊，大毛杆，大毛杆，你看，个腚，这是它的腚。哇，好大呀！这个毛杆蜊，蟹嘎，这个蟹嘎也能刺身。稍微把那个肉弄出来，稍微用那个开水烫一下。今天刺身拼盘呀，抠出来的。海里东西都能刺身，是吧？是吧？真的假的？没有细菌吗？小日本喝水都能喝进去。也是啊。哦，冒泡了。哦呵，都不小啊，个头啊。又是一盘刺身，收。哎，这个八爪鱼在那溜达呢，这根腿都断了。娘嘞！这是被人欺负的。8条腿少了7个，少了7个角，太惨了。给人围攻了这是。谁干的？看看这个大螃蟹看。哎，我看到这李玉华，这是它剩下的7个角，不能吧？哦吼！哎呦，又是一窝呀！看来这是个小社团，这是。刚才那个，这是红星的，刚才那个是东星的。落单了，太惨了，有情如的。我找老大去。乌鸦哥。哎嗨，又一窝八爪鱼，上货。看这底下，哦呦，海螺群啊！哦呦，海螺一家。哇，它都是连到一块儿的，看到没有？这不是你给他们连一块儿。哎呀，一家人紧紧相拥。因为我们是一家人。有大的有小的，这还有。这也连一起的。这也连一起的。来，你还读什么？真是太有了。真的。残忍的人类。都有点瘦这些海螺。这是壳吧？哎，这不是壳，我那个狗没看着。它里边太瘦了，这个缩了。这个也得有点瘦啊，今天这海螺，正常。一大群海螺呀，一个家里有胖的有瘦的。我过不去。这一条鱼怎么站在石块上？是一条美人鱼吗？这叫石斑呀，死掉了。哦，活的耶！你看，哇！哇塞，跑了！快了，上这里游去了。来。啊！来。啥呀？我这个水好深啊！放在石块不好走。哪去了？
我们这儿上哪儿去了？我隐约能看见它。能看一看？你真拉黑。快了。那边，走了。我过不去。走了。啊！可以进去了，快快踢它！往上踢！哇塞，这太惊险了！哇呀，你还挺厉害呢！哇，不错啊，一条18鱼上货了。哎呀，累死我了，我的裤子灌水了，这后面是不是破了？我说呢，这里面全部都是水，这袜子也湿了，这裤子也要下岗了。还得重新买呀！你那天是不是扔错了？没有，那天是这里破了，那条裤子也扔了。我们再继续找找啊！看这边这个石头底下，又发现一条海鳗。哇，有，这海鳗也个头不小啊，挺粗的呢。哎，别压着我的头架子，生气了。哎呦呦呦，你看，还可以哦。呦，别吵我，我有点害怕。哎，有点咬人，还不错，收获2条鱼了。下面这石块下面，我们放看看啊！哇，你看这边这个石缝中间好多这个螃蟹，你看这边好多，在这。哇，大不大？大。过瘾不过瘾？过瘾。哇塞，这边这一只好大，大不大？大。这边。哇塞，这边的螃蟹好活跃，好大个。你看这只钳子。哦呦，哎，别！不能那么惊喜开玩笑，是不是？哎，哈，又一只大螃蟹，上货，收了，对这个脚底下还有一只，哦呦，黑，也黑，打上了，哦呦，又一只，我这只好鲜活，好不容易才抓到它，太生猛了。收了啊！这边这个石块底下啊，有一只腿在这里，下面肯定是有八爪鱼，没错了。翻下石块看看啊！哇塞，八爪鱼！最近经常看到八爪鱼窝，这一抓就是一大窝呀，这一抓就是一盘菜呀，得好几条。你看，就是喜欢吸石块，长腿八爪鱼，下面还有，哦呦，好几只呢！看，都是我爱吃的。哎呦，这条鱼怎么？哦呦。哇，八爪鱼一大窝上货了，很鲜活，收了。友好相处，和睦相处啊！不要在那里撕。你看这只鱼，一看就很强势。哦，你看这边一条八爪鱼，什么情况？在这里劈叉了呀？这只要上哪去？也是一条长腿，你看，收了。这石块看看，好，哇塞，又一窝八爪鱼。八爪鱼连连上货的感觉还是很过瘾，我可喜欢抓八爪鱼了。哇塞，大长腿啊，收了。这边，哇塞，又2只八爪鱼，上货。今天大丰收啊！这边看又一只这个螃蟹，这螃蟹看起来也很大，哎呦死了，已经碎了，都没了啊！螃蟹大腿没了。哎呀，应该不是很肥，死的实际上是有点长，它的肉都粉了，一般吧，这样不要了。这里到处好大，那边又一只，你看，这又一只螃蟹，这个感觉也不活跃啊。哎呦，这只好像也睡了。哦，你看，还有一点点的感觉，那小腿在这里叨痒。哎呀，这个腰着它一直在坚强的，让我觉得它是活的，那我就带着它吧。你看，哎呀，这放屁了，哎，进去了。进去了。哇，看这里趴着一个大龙虾。哎呦，好像这是顺着水流，就快要跑回大海了。被我发现了。放开我，我要回家。收一个大龙虾。哎，看这，还有螃蟹，你这个好兄弟嘛，梭子蟹。哎，这是好兄弟。独臂，好猛，独臂还那么猛。哇，这里又有好多梭子蟹呀！看，
嘎了，嘎了这个，嘎了，但是还行，感觉也是刚嘎，收着。这个是很活跃的，收抱歉。这个也行，这不是很活跃，但是还活着。这底下还有一个，塞，公的这是公螃蟹。哇，看这里，哟，你看，这又发现了2个大龙虾，哎呀，又2个，兄弟俩，今天又抓到了3个大龙虾。哇塞！为什么又是3个大龙虾呢？刚才不抓了一个吗？我好，有好像一条大黑鱼，大黑长鱼。哦，大海鳗。哎呀，好白的肚皮，看，哇塞，还活着，就是有点不太爱动弹。真厉害！收，又是一条大黑鱼。哎呀，翻了10块，这底下必有货呀！你看，哎还吐水的，还会喷水的，还会喷射的。哎呀，好活跃的八爪鱼，它又钻进去了，出来了，上货。哦，不是，一只孤独的八爪鱼在这里。孤独不哭。哦呦，个头不小的这个，收，这10块底下就没有。哎还，这底下还有一个嘞。哎呀，有一个，看这个脑袋鼓的，收八爪鱼。哎嘿，这里又发现2个梭子蟹。哟，看。收着，这还就一个，哎，又一个，这是个公的，1公1母啊，这是在这里啊。看这底下，哎呦，还有一条大鱼，大石板，你看，哎呀，这放屁了，哎，进去了，进去了，我的妈，我得2个手弄它，要不然它就跑了。哟，捂着它眼睛，哦，看，一条大石斑，我天，大石斑就爱抓石棍，收，放进去，打点水。这看到什么了？我就发现了好多海鲜，哦呦。这海参好像时间不短了，应该有点不大好了呢。这个大，哇，好大！哇塞，一大网海参，收着。哇，好多鲍鱼啊！哇塞，你看这边有螃蟹啊，好大！你看，就这2只最活跃，这2只也得迫不及待了，等着我来抓你们。哦呦，这只，你看，哦呦，哎，别往后退了，你就别往后退了。哇，大不大？大，老大个了啊！你看它这个胳膊伸长了，就感觉跟我肩膀一样宽。哇塞，可以哦！天哪，这个大螃蟹是不是好大一只啊？上货！这边又一只，哦呦，这只个头也还行，比那2只稍微要小一点，但是也挺肥的。看这边还有2只。哟，呀，这只睡了，这只这么大睡了，没睡动，但是不是那么爱动了，还可以吧？这只你看，张开怀抱迎接你。这只哦，这只躺平了，这只嘎了，叫儿子的话嘎了就是嗝屁了的意思。
什么呢？哇，好多鲍鱼啊！天哪，还有一只八爪鱼！哇，你看这中间还有一只八爪鱼，我这上面有2只鲍鱼，踢在这上面。哇，这边还有一只八爪鱼，这什么情况？八爪鱼跟这个鲍鱼家庭聚餐吗？就在这个地方。上货啊！说咱们直接抓就行了。抓鲍鱼是没有技术含量的，它也不会跑，拿起来直接就收了。哇，都是活的。看这边底下还有一只八爪鱼，长腿八爪鱼啊，收了。你看看下面好多沙呀。上货啊！这太过瘾了。哇塞，你看这个每一只都是很鲜活的这个鲍鱼啊。这种大小的鲍鱼一只在市场上得5、6块钱吧，少不了，因为个头挺大的。发财了，根本吃不完这个。你看，这都是哎。这几只比较小，有特别大的，也有2只小的，都还可以啊。今天晚上回家煮着吃，一大盘啊，根本吃不完。哇塞，你看，在前面有一条好大的海鳗鱼，鳗鱼，回哥们从排水口里排出来的可能是。我有回还想刨，你看，好长这一条，上货啊！那排水口是正在又放水的，我们先打点水。过来看，这边还有一头来，哦呦，跑了，别那个！还有这只，哎，别！上去吧你，我弄上面去。我就怕它游走，我就弄不了。好大一条石斑鱼上货了，这个是排水口下游啊，这些10块钱我们放看看吧。嘿，没有货哎。你看这边有一条好漂亮的小鱼哎，哎呦，游得好快，上哪？游！嘿，哇，你看这什么鱼啊？马面鱼、老鼠鱼，好可爱哦！你看，会有个天线，那个鱼鳍一直在动。天线宝宝。哇，天线宝宝鱼。哦，发信号了。吐口水了，它在干什么？在发信号。你看，你看没有？它一发信号，这里竖起来。哎呦，一发声音，这里竖起来，打电报呢。跟外星地球联系呢。要不要呢？你说的。啊？那你要不要？要是呗。啊！带着，放桶里。大招。它咬我，它张嘴，它咬我，看到没有？这是带子吃八爪鱼，八爪鱼是带的。哦呦！你看这边这个石头底下，在这个管道底下，有一条好大的石斑鱼啊！弄起来看看啊！哎呦嘿，它个头不小。哦呦，哎嘿，摁头。捂住它眼。捂你眼。你捂吗？哦！我裤裆又湿了。它是掉下来。半等我怎么办啊？衣服又湿了。哦，大龙虾！哦呦，这边过来看到一只大龙虾。哦呦，这过瘾啊！不知道从哪里这里爬过来的一只好大的大龙虾。这缸里真有货呀！这个水沟里面，我这样找一找。多傻！呀哈！我这水有点急。哦呦，这下面水好深哦，弄不好就陷进去了。我们沿着这个水流往下找啊。
湿了。哟呵，这条大海鳗，我又回，这弄手好疼啊！你做什么？耶！嗨嗨，哎！加油，大招！它咬我，它张嘴，它咬我，看到没有？现在都对你。哎，来，咬我！我还不能让你吃了吧？哎呦，好厉害哦！哦呦，哇，像龙一样直接盘旋2圈。哦，好厉害这只，是我见过很凶的一个条海鳗。看这边，有八爪鱼专杀，八爪鱼我杀了。看这小海鲜，哎呀，这一包心眼子呀，往里窝，这下面都是石块，你窝啥？你咋窝？掉泥管。走吧，带你回家吧。哎呀，这个小长腿还挺可爱的呢，是不是？大小也不错的。收了，再30块啊！再看看，哦，哦呦，上面好多八爪鱼啊！怎么回事？怎么都杀白了？看，这一窝八爪鱼不少的，也收了吧，个头挺大，就是比较懒，不爱动弹。带着。然后你看我往前再走2步，这边又一只八爪鱼。发现这些小家伙就喜欢在这些石块中间来回荡悠。你看这个季节八爪鱼特别的多啊，又收一只。你看这边好大的一个袋子呀，这上面怎么还含了一只八爪鱼啊？这什么情况？哦呦，这是袋子吃八爪鱼，还八爪鱼吃袋子？哦呦，哦呦，这啥情况？哇，这个袋子好肥呀！能在这里面看到肉吗？哇，这袋子好大，但是它吃了一只八爪鱼啊，这怎么弄啊？哦呦，这能行吗？啊？你能不能这样？这八爪鱼进去不一定谁吃谁呢。肯定是袋子吃八爪鱼，这是定了。我也打不开呀。他把八爪鱼弄进去，八爪鱼还不会反击呀。这海鲜都很生猛，我跟你说，这个东西分泌出胃酸，直接把八爪鱼就腐蚀了，它就成脓了。是吗？就跟胃一样，这里面有粘液。啊，是啊。娘了哟！回家都是我的，我一起吃了。嗯，连胃酸一起吃了呗。收！你看这边往前走2步，会发现下面有一只花盖儿，哦，这是赤甲红。一只小螃蟹上货了，还挺凶的。收，上货。阿妈，哦，好长啊，这什么？阿妈，哦，回！哇，你看今天这个风好大，这个浪好大。今天过来发现这个海浪上有一条鱼，这鱼。咋了？哦，嫁接鱼。活的，它叫。今天晚上是大风，起来这个风也不小啊。看到这边过来一条鱼。哎呦，你看，这是个什么呀？啥呀？往上面看看，这地方太大了。啥呀？来看看啊！系着绳了。哎呦！就外面也不干了，里面还，就外面那层是丝吃的，里面还没浸透，这个是花布。看我往上面走，我打开看看。阿妈，好长啊，这什么？阿妈，哦！回！哎呦！呀！跳走了，放风筝吧。来！这什么？迎客松，这里太湿了。谁的？不知道啊，上面有署名啊。你看看上面写着名呢？上面写着什么？夹子。徐什么红？徐悲鸿吗？除了他还能有谁呢？哇塞！真迹吗？估计是假的吧？真迹你疯了！真迹不得上亿。捡起来吧，回家晒晒。回家晒
红还画过迎客松，也这是。徐悲鸿是画骏马的，不是吗？骏马奔腾在辽阔的天空。是不是在这里？现在游客在这里玩落下的，或者是漂洋过海打发冲上来的啊？徐悲鸿的绝版呀！怎么了？徐悲鸿的绝版呀！带回去，带回去，把都坏了，都碎了，那送给你吧，拿着吧，你去吧。哇，你看这边，这边有好多这个螃蟹呢，你看，好，看螃蟹不少，这是，看看这边海星，这是个空的，这边这一排2只，来吧，小家伙，这只老大了，你看，哇，这只肥哎，嘿，来，天啊，看我！天呀，这只真是可以，它会翻跟头，你怎么那么不服气啊？啊，夹不到你啊！哎呦，石板帮他看看。哎呀，这边这个石板帮他看看。没有了。看这边水骨头了，还有一只。哎呀嘿，这是一只花盖，也收上啊。这边这个石块大啊，我们再继续翻翻看看。哇塞，这下面全部都是大长腿八爪鱼。哇，这下发财了，这一窝全部都是大长腿啊！太过瘾了，这今天回家又有的吃了，个头可大了啊！这天气越冷，这个海鲜就越肥呀，而且是真的老过瘾了。这边，你看10块钱还藏着，噔噔，上货！哇塞，这上面还带了一只螃蟹，这是赠给我的吗？啊，你看小螃蟹也挺肥的，都带着。哇，这底下你看还有好多这种螺呀，这螺都挺肥的，带这种螺肉的，看。这石缝底下都是，你看，密密麻麻的，回家做螺蛳粉吃吧，还好肥呢。啊，螺蛳粉的螺就这螺。螺蛳粉的螺是淡水的，我这是海里的螺，你看，哇，这石头上都是，啊，是螺蛳粉还是螺蛳粉？螺蛳粉，我的最爱螺蛳粉，回家煲个高汤，煮上螺蛳粉，啊，可以吧？还有好多。